Leo 聊世纪，天天都更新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， 今天来看军阀三的季军赛啊。这场比赛是会决定谁是世纪帝国啊，这个军阀三的第三名或第四名哦。先来看一下出生点位，九点钟方向，南方的印加文明是塞巴斯汀啊。那塞巴斯汀呢，在过去的这几个月里啊，拿到了一些冠军的赛事啊，所以他现在势头非常强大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他这一把狂癫之地啊，印加人。那在狂癫之地来说，印加人是一个蛮强大的文明啊，因为他的这个军事单位的消耗肉类减少啊是非常多的。那他这边呢有非常多野味可以吃哦，到处都是这个鹿肉可以吃。下面还有啊，所以他可以利用这些肉去产生更多的科技跟这个新时代的优势在。印加人其实在打架地图来说都不算是一个太差的文明，因为他省下很多资源啊，大概这个石头的东西建筑物也有减免哦，例如你要打这个塔工啊，哦，它也算是一个可以考虑的文明。那后期的印加人哦，还是要搭配自己的投石手、强弩跟老鹰哦作为主力，还有这个枪队长哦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马扎尔人。那马扎尔人呢，他的特色是没有任何的经济加成，但是他有免费的一个锻造技术啊，每升个时代时哦，这个锻造技术就会慢慢继续延伸上去了。城堡时代就是二攻，帝王时代三攻。好，非常快速的一升级就有哈，所以马扎尔人哦可以打出这个升级快攻差啊，就是你可能升到城堡时代呢，你直接按斥候啊变成轻骑兵，你直接获得两攻啊，那这个斥候攻击是7+9，基本上跟骑士没什么两样啊，所以马扎尔人的斥候变轻骑兵这一招要特别注意哦，你可能遇到这个招式就有可能被秒杀啊。对，要特别注意马扎尔人哦，一上磁带哦，千万不要跟他开打哈。那马扎尔人呢，他后期哦有这个反曲弓，可以让马弓的伤害哦多加一点，还有这个射程加一点，射程跟伤害哦可以变成最远的这个重装马弓的文明啊。马扎尔人呢打法还是比较偏向强军式，跟对方对农的话，基本上是没有未来啊。好，这两边呢都是选择了一个打架文明啊。那这张地图有个需要特别注意的 地方哦，就是这个石头路啊是没有办法去放下建筑物的，所以你是没有办法在这边开城镇中心啊，或是直接去补一个围死的小围墙啊。所以就是为什么这张地图叫打架地图啊，就是这个原因啊。你要围死哦是不太可能的啊，除非你要这样子围用 TC 联防，那可能稍微可以围一下。但是如果你围过来的话，你又不能直接围到这里，除非你直接围到底啊，那就另当别论啊。对，整体来说，你的防守成本会高于阿拉伯啊。阿拉伯地图可能防守成本还没有这张地图这么的严重啊。好，那马扎尔人呢，他的骑兵哦，轻骑兵斥候也是比较便宜的，所以在前期的爆马的情况下，他的压力是比较小的。好，那马扎尔人这边是补了马厩之后，射箭场也下了啊，马厩、射箭场都下。好，这边继续稍微绕一下，看一下对手有没有在家里。好，工兵过来，这里就两只毛兵、两只枪兵、一只老鹰，是三只枪兵啊，枪兵数量多。好，但是现在是要去外面打野，可能会被抓包。看一下这一波，点了一拳，拉走后面的四只肉马到了后方。那里还是枪矛防守啊。打架地图哦，最重要的就是骚扰。哇，看这个就是很难受啊，直接被捅掉了一只鹿。那为什么这只要自己要射掉？就是怕对方捅掉。虽然先射死哦，这个肉会慢慢流失哦，但至少不会消失啊。这个是塔涛这边细节做的还不错，目前家里用毛病呢就可以稍微守住这一波的枪矛压制，前期的骚扰应该是很难打到东西了。好，这边牧区甚至有围好啊。好，目前看起来塔涛是打一个非常暴兵流。塞巴斯汀也是，两边都是一个大暴兵。
好，毛兵两边互看一下，先换掉枪兵。好，枪兵想要先换，但是这三只可能难控了。好，最后达到是毛兵的数量输了。那印加的枪矛前压是非常难受的，因为他的减免非常多，他有点像是这个拜占庭这种感觉哈。但拜占庭前期的枪矛成本更便宜。好，那塔刀这边决定不想要跟对方继续拼骚扰啊，拼正面。这个正面的话，直接用枪兵啊，用矛兵加上箭塔做防守就好了。但是这张地图问题哦，还是可以溜进去的，所以只要被溜进去的话，还是相当难受。好，这里走进来，箭塔稍微输出，罗马做不到太多事情。塞巴斯汀这边防守也是做得不错。好，稍微走 A， 好，被打到了。哇，死去！十八四英这边控制的很不错，毛病的控制有点有 hero 那种感觉了。好，前期的枪矛前压应该是做不到太多事情了啊，除非右边再绕过来。哎呦，这个绕好像。有机会进来吗？没有围，打套没有围，走进去了，但是 TC 还是射到了一些伤害。罗马要回救了吗？这里毛兵要赶快射完枪兵，枪兵射完才能防守，不然这边村民会被毛兵打到生活无法自理。小心了，小心了，这波进来压力会很大。好，那塞巴斯汀这边的目标是要先打，也不是打，就是骚扰对方村民。但是塔奥这边的村民无动于衷。好，罗马正在回救，这不回救真会出事。毛兵的重点是要先打掉枪兵，罗马待会就可以直接处理前方的毛兵了啊。好，罗马可能会直接上枪兵一个集结，这边集结的话，枪兵要控得很好，直接手控，控枪兵戳罗马。好，稍微往回拉打，好，搞定。毛兵拿走，村民就不会有事了。罗马开始无双 ，OK， 这一波最后是拿下了。好，但是目前印加这波骚扰之后，资源差距已经来到200左右的资源了，所以印加的前期的这个骚扰还是给到很大的压力。好，那我们这边看到印加是补下了三军营，准备要来老鹰爆了。这个就是南美最可怕的招式，老鹰爆。老鹰爆这个打法，你用僧侣也很难挡下来，因为毕竟有抗招响。而且这个老鹰的造价非常便宜啊，印加人是老鹰价格里面最便宜的文明啊。好，这边直接打完剩下的单位，现在老鹰准备要出发了。弓也点下了。好，马扎人看到这些老鹰的话，可能会转出骑士吗？哎、欸，就是走马弓啊，三四线场走马弓。往往啊，大家都觉得老鹰这单位、啊、一定要用骑士去打，其实马弓是能打的。虽然我们的频道上有出现过这个马弓打老鹰的影片啊，但是最后结果不是非常的理想啊。我们就来看一下塔套这边的马弓是不是会跟一般人不太一样呢？好，你稍微拉回。那现在马扎人的团队加成、哦、可以增加马弓骑兵的这个建造速度，所以他在城堡赛的马弓发展也不会说到非常难打，不然以前、哦、真的是要成型、哦、花了非常多时间，现在是非常快就成了，甚至你双射箭场。去量产这个马弓也不是太大的问题哈，是当然你上个射箭场还是更好哈，毕竟前期只要先有一对马弓，对方的压力就会非常大，骚扰时候也会比较轻松一点哈。好，这里马弓骑兵还没有点下跟踪技术的样子，移动速度有点慢。
1.40 1.55 跑速没有提升。好，这一头老鹰来到嘉义，但是这里还是要马攻，就是往前补。好，这是一个多线，落马没有空。好，这里往回，老鹰一直给压力。好，这边挖进去了，把这个地方给围好。好，每个资源点都要花费非常多的村民去挖这个盖这个木墙啊。好，这里没有办法维持的关系，到处都有洞，马公、老鹰都可以到处钻。等资源点围好，可能暂时没有太大问题。马公这边就会比较大的优势了。那因为这印加人啊，这边是知道对手马公是有这个射程的优势在，所以每个资源点哦都有放下一个城镇中心的。真的被射的时候，就收到城镇中心里防守就可以了啊，算是一个蛮好的细节。好，那这个马弓被招降掉了，都马一直往外冲啊啊！老鹰躲在这个位置，已经变成鹰勇士了，攻击力目前一样是7+1。那印加这边老鹰有个问题啊，二级防御要早点点啊，但是现在如果点二级防御，很容易断村。好，前方这边再来一波双线，马扎这边这一波强攻打得非常有威慑力，是弩炮已经出来了，那你想要钻洞还是没有洞，防守做得非常好。哎，这只村民找不到人生方向，拿拳套就跟这些马弓 PK， 太勇了啊，真的是太勇了。好，马弓继续控后方的马弓，他推回去，两台弩炮出来了。那其实印加这边打马弓的最好方法就是转弩炮或是转战矛，最轻松的解法。老鹰这个打法是为了让自己有主动权，并不是要打去防守马弓的单位，所以真的要守家的话，战矛兵还是最适合的。而且印加的战矛有这个肉类减免哈，转出来的压力也会稍微小一点，但是问题是要升级这个二级射啊，二级射要升级上去，还有这个二级的工兵铠甲啊。好，老鹰继续给压力，但是老鹰现在一件事情都没做到。印加人战损来到了五村，塞巴斯汀现在村民数越来越少，但是村民数还是领先打到这里了啊，61-53啊。3TC 打边打边防守反击的优点就在这里啊，就是说为什么 Viper 这么强，他的经济啊都会领先对手，只要防守的好就没问题了。那我觉得塞巴斯汀的打法也是越来越像 Viper 他们那种打法啊，就是防守反击，打稳的胜率才会高，开什么大招啊前压之类的胜率就会非常低了，因为这算是一种赌博性行为啊。你投前期投资的太大量军事哦，结果中后期没有开农起来，那就很危险。除非你像塔涛这样子哦，出马弓，然后打完马弓之后给对方很大的压力，有赚到点东西之后再回农开 TC， 那这个打法就会稍微稳定一点了啊。好，那前置打法系列哦。有机会我也会出这个会员影片、跟大家分享啊。前置打法基本上就是 all in 式打法啊，在遇到高手的情况下，你是很难去逆转的啊。如果你前置失败，没有打到任何东西的话，那就凉掉了啊。所以前置打法到底要怎么打得好，算是一个很复杂的东西啊。所以现在越来越多职业比赛里面了，很少会看到出那种什么前置枪矛啊，或者是前置塔工，或者是前置工程器制造所，什么库曼前置冲车之类的，或是三马就这种打法。因为这种东西哦，你就只能虐菜而已，就很难去跟高手们真正的较量啊。因为高手们都知道该怎么反制这些大招。好，那这边老鹰是直接射到头破血流，老鹰直接被射穿，
啊，所以我才说这些老鹰真的真正用途根本不是拿来打这些马工的啊，骚扰才是重点啊，像这样子啊，啊，结果老鹰一只村民都没抓到，塞巴斯丁尴尬了啊。马扎这边已经转出三 TC 了，而且马工数量非常大量，哎呦，弩炮抓到了，这一波塞巴斯丁不错的反击，大毛兵也升级上去。现在二级弓箭甲，要等一下好，28只马弓，轮轴技术点好了，保存工程器制造所也补下。待会印加人这边要思考的事情是，那我现在转马弓，那待会对方转骑士怎么办呢？那现在这里最简单的防守方式就是配僧侣啊。当然他也可以配强兵哦，但是现在他不应该再继续出更多军事，因为他已经死了这么多村之外，前期的老鹰飞哦也没有打到任何东西，一村都没拿下的情况，赶快继续开农会比较好，先用僧侣跟战矛反击，等到对方真的爆骑士出来的时候再去补重装长枪兵升级就好了，毕竟前期已经补了三个军营，待会的枪兵产能也不会有太大问题。所以萨巴斯丁这边细节我是觉得做得很好，他并没有被对方的马弓然后待会出来的骑士的压力牵着走，反正是打一个很稳家里毛兵防守，这有可能就是萨巴斯丁为什么能挺到这个前三前四强的原因，他的一些观念是非常好的。世纪帝国这个游戏就是观念大于手速，当然如果你有手速又有观念的话那就是真的很强，就是跟 Hero 一样。好，那观念制胜的游戏就是判断好基本上就能打到后期，甚至可以跟高手们较量一下。好，老鹰这边反击回去，好，果然打到这边是转马厩了啊，这就是我们刚刚说的情况。那鹰家人这边是赶快点下帝王时代哦，待会产枪兵哦，也有大骑兵哦，啊，有这个食物消耗减免更多。好，这边轻骑兵出来，攻击力7+2，马弓数量非常庞大。好，那如果对手是转轻骑兵的路线的话，僧侣就没什么太大用处，完蛋了，完蛋了。好，但这里不能转枪兵哦，这边转枪兵的话就会被马弓射惨，这里先升帝王，然后再转出盖一根城堡按枪队长，或是走强弩路线都可以考虑了。但是升到帝王时代的话，我觉得鹰家人直接就回转植物盾老鹰反击就好，可能就也不用按出更多的枪兵，除非对手是直接回转骑士，那就另当别论。好，鹰家有帝王时代，整个战局可能会有所改变。好，弩炮稍微反击，肉马伤害很高，每一刀刀刀入骨，这边马弓直接射掉前方的战矛，肉马全部送光，弩炮最后只剩下一台。但是马扎这边肉马便宜啊，这个送的值得，划算啊，一个不错的交换。好，帝王时代补下，赶快点下二弓，军营继续补。好，走老鹰就对了。那这边城堡要开始挖一栋出来，放在家里防守，还有需要去点一下这个植物盾。好，这里老鹰稍微反击一下。哦，这个马弓原地踏步，放到地图边边了，被老鹰收光。好，但正面的马弓数量还是很可怕，39只。战矛的防守反击打得非常漂亮啊！好，老鹰再过来开始飞，量产走村。好，这一份再放出来，村民会死。OK， 再放回去。好，家里的肉马用老鹰解决了。好，这里弩炮出来。好，继续串烧。帝王时代升上去，好，买卖一波，点一下精锐英勇士，精锐英勇来了。但是马扎尔人也不转出了标骑兵，城堡打帝王，塔套能顶得住帝王老鹰的压力吗？但是压力最大的还是鹰家这边，
这里村民有点被抓包，被收村。好，这里马工还在杀楼，完蛋，这里收村收慢了，死伤人数来到了26村。塔超这边打得非常漂亮，一个双线进攻占到了非常多的村民，村民数稍微又拉平了一点，111村对上107村。但是现在还是要顶着城堡打地王的压力，现在三攻也补下了，待会老鹰一飞有可能会逆转哦。好，现在城堡赶快挖，有12个人在挖了，待会城堡可以补在中间的位置，或者是补在一些重要的矿点，像这个位置也不错哈，要盖出来一点，或补里面也行啊。那比较狠的是，就直接盖在人家脸上啊，开始巨头往前拆。好，塔超这边进入防守室，自己要升帝王时代的关系，不能再继续猛攻，再打下去就会越打越惨，得把油来有回。好，第二季农田，萨巴斯丁这边还在补经济科技啊，这么细啊。通常这个时候，帝王时代很多高手们就可能不太想要理这个经济科技啊，像塔超这里啊，就有点忘记了二级农要点这件事情。但其实要不要点二级农也不是那么的硬伤啊，一级农有点就是一个很好的事情。好，老鹰直接除掉一只马，现在马工有点打不太赢，提示要赶快按。那这边可以按轻骑兵，也可以按骑士。马大标骑兵有点像银冠的话，就可以再继续量产起来。好，这波老鹰一定要打到一些东西。老鹰这边杀掉了非常多的村民，这波老鹰飞直接飞掉了非常多的村民。哇，后面老鹰还在飞，老鹰还在撞这些马弓，马弓直接被撞到头破血流。帝王老鹰就是这么的麻烦，远防8点，马弓骑兵也是8点，怎么射都是一滴血，这就是马弓遇到帝王老鹰的问题，完全扛不住。后面太惨烈了，这一波骚扰之后，塔套村数已经降到剩94村，前期憋屈了35分钟，最后的边赢家来一波大反击。卢顿还没有下，就是这个画面了，太痛苦啦，塔套。这里塔套直接被帝王反击一波，被秒杀。我们恭喜塞巴斯丁拿下比赛胜利。哇，塞巴斯丁这个观念反击打得十分精彩啊，没有想到帝王塔套一波直接被带走啊，这边升时代啊，感觉不升也不行啊，升了也不行，但我是觉得好像不升会更好一点，因为你现在如果不升帝王时代的话，赶快爆骑士补马厩，转一些标骑兵，如果能扛住他那一波的话，说不定有一些资源还可以让自己升到帝王时代。但是印加人后期的爆发实在太可怕了，这个食物减免太多了，只要专心挖这个黄金，然后爆大量的老鹰出来，城堡盖出来，植物盾出来之后，就可以秒杀对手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。那经济的部分这边是来看到食物的部分是稍微领先一点点，黄金是领先了快1倍啊，老鹰爆的流程非常可怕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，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订阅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